三十年前，中国和东盟建立对华关系，走在了地区合作的前列。三十年后，中国和东盟又建立全面战略伙伴关系，树立了睦邻友好的典范。三十年来，中国和东盟顺天时、应地利、聚人和，走出了一条邻里相亲、合作共赢的光明大道，也打造了最具活力和潜力的区域合作样板。中国和东盟的关系没有最好，只会更好。展望未来，我们愿意同东盟国家一道，不忘维护稳定安宁的初心，秉持实现共同发展的使命，坚持互谅互让、互帮互助的邻里相处之道，推动我们双方的关系就像奔驰在终老铁路上的列车一样快速前行。在构建更为紧密的中国东盟命运共同体方面，不断取得新成果，更好造福双方的人民。我们要做国际抗疫合作的倡导者，深化疫苗联合生产、关键药物研发等领域合作，让双方构筑的健康之盾牢不可破。搭建的快捷通道和绿色通道要运行顺畅，守护好地区各国人民的生命健康。我们还要做区域合作的引领者，推动 RCEP 全面有效实施，尽早启动中国东盟自贸区 3.0 版的建设，拓展蓝色、绿色、数字经济等新领域的合作，共建国际陆海贸易新通道，打造区域合作的新标杆。我们更要做亚太稳定的守护者，呼唤和平、稳定、繁荣，这是我们地区国家的共同心声。亚太地区不是大国博弈的棋盘，东盟国家不是地缘争夺的棋子，而是促进地区发展繁荣的重要的棋手。我们将继续把东盟作为中国外交的优先方向，坚定维护以东盟为中心的区域合作架构，维护东南亚无核武器区地位，维护地区的和平稳定。我们也支持以东盟方式斡旋地区热点问题，反对在本地区制造集团对立和分裂对抗。